我们现在是来到这河南博物馆，它的五楼，秦汉魏晋南北朝时期的文物。我呢现在是看到一件非常难得的一件文物，这一件呢它就是金缕玉衣，它是出土于这个永城的西山汉墓。这古人呢他视死如是生，他对玉呢是非常看重，据说呢他这样可以保灵魂不灭。这玉呢也是分为这个金缕玉衣、银缕玉还有铜缕玉衣。这金缕呢也就是最高的一个等级，整体呢有这个玉片，然后呢用这个金丝穿作而成。我们在这里所看到它这里玉片材质呢是非常好，它这里呢也是继这个满洲汉墓比较完整一套金缕玉衣。它的墓主人呢是为这个西汉梁王，如果我们有机会还会到这个芒砀山去看一下它的汉墓。是在它墓中所出土陶俑，这陶俑和器俑是有很大的区别。我们在这里所看到它是为这个赤身裸体，而且没有臂膀，这是因为呢在之前它的臂膀是为这个木质已经腐掉，而外面的衣服呢是单独做上去的，非常精美。这也是在这个永城所出土的玉器还有鎏金铜器。这一块呢是筛墓石，非常大，它是为了防止盗墓。这个呢就它原来的一些图片，是为了防止盗墓。这个呢是目前我国发现年代最早且保存最完好的一幅壁画，它这个呢是四神云气图壁画。在中间呢我们看到是为一条龙，在四周呢有这个朱雀、玄武还有白虎。这以前呢这幅壁画是在这个墓的上壁，因为这古人呢他非常信仰这个精绣天象，我们后人的接取和保护呢也是非常不容易。这是当时的一些情景。这些小件呢非常精致，上面呢还有这个鎏金的动物，这是盘龙石眼，上面呢有这个透雕的六龙戏珠，这是为这个墓主人生前所用。这铜天炉还有这五凤铜熏炉非常漂亮，上面呢是有这个小鸟。这几通古碑呢全都是大家所留，上面字迹呢全都不一样，非常难得。这里呢是为这个金子马蹄金，这一尊十分威武的神兽呢它是石壁邪，它是陵墓前的石像生，常常是与这个天禄配对，整体呢非常圆润威武。进入六展厅，它这里呢是一些陶楼，简直的是一些豪宅，这也是代表了这个墓主人要将生前所住一同带到地下，非常精致。我们从此呢也是可以看出这汉代的一些建筑结构形式。这个呢是一个陶庄园，它的宅子呢非常大，这也是可以反映出这汉代地主的一个生活场景。这是四神图案的瓦当，这些汉代的彩陶器呢它的颜色也是非常的漂亮。这是白虎星座，这在星象学上非常难得。这里是有很多的陶友，我们可以根据它的服饰来看一下当时的穿着。这是一匹彩绘陶马，非常的威武。这几个小件呢还是非常有意思，特别是这个铜羊，它这里呢是这个彩绘的画像砖，它上面每一个图案呢都是一个故事。东汉的彩陶百花灯，北魏呢可以说是一座佛国，我们也是可以看到那个年代很多的佛教文物。这里呢也都是一些非常精致的佛造像碑，这个呢是盘龙石座，这个龙呢做的非常有气势，看它这个龙鳞。这里呢是白釉黑彩釉，还有这个镇墓兽，隋唐时期丝绸之路最为繁盛，我们看这里的三彩就可以看出。通过这些呢我们是可以看出这唐代他对马匹的重视。这唐代的石灯石呢它造型真是非常特别。现在来到这个第八展厅，也是隋唐三彩鸳鸯尊，非常有意思。这唐代的陶俑呢是形象非常逼真，它有这个文官俑还有这个武官俑，我特别喜欢它的铠甲，它这也是当时铠甲的一个写照。这是非常威武霸气的天王俑，也是用来镇墓，为墓主人驱鬼辟邪。这尊文官俑做得非常的细腻。这些骑马俑呢也是体现了当时的一个生活状态。它这里呢是为一个唐代的石木门，它上面呢是有很多的这个花纹雕刻还有这个人物。这是一尊汉白玉的尼罗佛坐像，非常的庄严，在唐代呢也是非常礼佛。这是唐代的菩萨头像。